下来，方程老师要介绍第6题。他说啊，这个20个人的成绩 x 如下啊 ，x 的分布如下。问你说 x 它的全距啦、中位数啦、分数平均啊、标准差要怎么算？好，那全距当然比较简单。第一个，全距就是最大的可能减掉最小的，好，所以最大的就是100。好，这个不是0，如果0就不要算它哈。那有这个最小是50，所以把它相减就是50，好，所以全距就是50分啊，这个单位是分啊，最高是100分。第二个要求中位数，那这20个人连续的哦，好，这个同学要特别注意到，同学看这里一下，如果这里有4个人，刚好只有4个人，那它不是连续的，是个别的，依照从小排到大。请问它中位数要取第几？哪一个是它的中位数？2跟3的中间，把2跟3两个相加除以2，这个才是它的中位数。好，那你看这里哦，刚才是有4个人，那现在这里有4公分的长度，4公分的长度意思是连续的，你可以有1.1公分、1.01公分，这没有问题，都找得到。请问它的中间在哪里？总共有4公分，中间在哪里？2跟3的中间嘛，在哪里？就是2而已。4公分，你把它对折那一条线就是中间嘛，是不是？是不是在2公分的地方？会不会在2.5的地方？不会哦，但是有4个人，你要取第几名才是中间？2.5哦。有没有问出来它不一样在哪里？这种叫做离散型的，就是它没有连续，这个叫做连续型的。好，那连续型的就直接除以2，就是你的中间的那个数。中位数要找第2名，如果有这样总共4个，你要找第2名，就是中位数哦，因为它0公分到4公分，它的中间就在2的地方，对吧？那如果是1、2、3、4有4个人，每一个人你都知道他的成绩或者从小排到大，那你要找的是第2跟第3，2.5才是你的中位数。好，所以离散型你要找最中间的，有偶数的话相加除以2，如果是连续型就直接除以2就好了。好，这样知道吗？这个特别要注意到，所以现在这个是属于连续型还是离散型？连续，因为你不知道这个2个人到底他是50公分，不对，50分还是51分，还是52分，还是59分，你根本不知道，所以都有可能，它是属于连续型。那这个连续型的话，你要找到中位数，20个人找第几名？第10名哦，你不要找10.5名。不要什么想到20个人，那就10跟11的中间，连续型，请你直接除以2就好。要找第10名，是它的中位数。好，大家了解哦。好，这特别要分清楚哦。那所以你现在要找的是第10名，第10名要怎么算？好，第10名要怎么算？这里2、6，所以这里呢是到第6名，可是加到这边呢，再加5个就变成11名了，所以呢，你要在6跟11的中间去找第10。那第6名他的成绩就是70分，好，第11名他的成绩就是80分，好，所以你要这样想，就是你的第6名是70分，然后第11名是80分，你现在要问的是。第10名要多少分？那这个是成比例的啊，就是这一段的距离跟这一段的距离会等于这段的距离跟这段的距离。啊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是这个相减的话，11减10，这个相减的话10减6，就要等于这个相减的话80减 x， 这个相减的话 x 减70。好，我们大的减小的，这样可以吗？不要蒙题。
好，那你就把它交叉相乘啊，这个交叉相乘就会得到这个是4乘上这边32减掉4个 x 就要等于这是1值，是 x 减70，所以你把它移过来，这个把它移过去，就变成了390就等于5个 x， 所以 x 等于多少呢？78分，大家可以拿来努力。好，这个就是你的第2小题中位数的算法。那第3题要怎么算呢？第3题是你的算术平均。好，算术平均的话，这2个人要用几分来代表中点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是55啦，这是65啦，这是75、85、95。那你要怎么算会比较快？先以75为基准，这样就会比较快。好，所以你的算术平均呢，就用75去加上多少呢？最后要除以20个人，好，最后要除以20个人。好，然后这个用70为基准以后呢，这个就会变成0，好，这就变成0，这就变-10，这个-20。这是正10正20，好，你其实还可以再把它除以10啊，除以10来做，好，但是没关系，我们就先不用除以10了，直接做好了。这个-20乘上-20乘以2，加上-10乘以4，加上0乘以5，加上10乘以8，再加上20乘以1。所以这个答案呢会等于多少呢？减40再减40就减80，这个地方80，然后这里这个都好，所以剩下20除以20就是1，所以75加1就是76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76分，好，76分。第四个的标准差要怎么算？好，标准差一样，就用根号的，好，这个1/2，然后sigma，在这边的话，你可以用 xi 的平方减掉 n 倍平均的平方。好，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用新的，因为我们知道算标准差。平移没有关系嘛，所以你就用新的。如果这个数据叫 xi plus 的话，你这里就用 xi plus 平方减掉 xi plus 的平均的平方。那这个新的平均是等于多少？知道吗？如果你用新的这些零啊、-10、正10、20去做，算出来的平均这里是多少？就只有这里。就只有这里，这个平均就只有这一段，没有75，所以多少？1哦，这里等一下带1就好了。数据是不是变得简单了？你用75平方，你再算是不是很麻烦？然后呢，计算不小心就错了。哦，所以你要好算的来算哦。这个平方其实就是用-20平方、-10平方这些平方去算哦。那接下来就用这个方法来。所以呢，接下来就是1/20。好，然后呢，所有的平方，这里-20有2个，所以是-20的平方再加-20的平方，那其实就-20的平方乘以2就好了，加上-10的平方，它有几个呢？它有4个，好，-10的平方加-10的平方加了4次，就乘以4就好。那这个是0的平方乘以5。再加上10的平方乘以8，好，再加上这个20的平方乘以1，好，这个就是所有的平方和，要减掉什么 ？n 倍的平均平方 ，n 要带多少？20，再乘以多少？平均要带多少？1哦，不要忘记了，是带1的。好，这样子的话，经过一番努力挣扎，请问答案最后多少？
这个428，800，然后这个是100乘以4就是400，然后这个消掉，这个呢也是800，这个也是400，所以就1200乘以2就是2400，2400减掉20，再除以20，啊，就是减掉20，再除以20。那你可以先用分开的，分开的话，这个就是约掉120，减掉1，好，减掉1，所以是119，很靠119，看看这样有没有？